半挂车来啦，司机师傅一直在打喇叭，这个白车听可能来不及了吧，听到了可能来不及了。如果他推一下的话，大车应该能顺利一把就上去了。这卡在这个弯的地方，地面又是湿的，是吧？很不好上。车轮一直在打滑，白车选择先走，过快一点嘛，这的车都是已经让你了。半挂师傅还在看看能不能上去，但是加油门的话，右边的那个驱动轮一直在转，一直在空转打滑。这个角度正常来说的话，如果不停的话是可以上的，但是如果下雨天半坡起步有点难。这个地方坡度还挺大的，我置顶的第一个视频就能看到那个坡度。很难上，这个必须得往后倒。倒吧，多倒一点。面来辆白车，好，选择半坡起步，还是再尝试一下，看能不能上去。还是在打滑啊，轮胎一直在空转。如果车厢里边有点货的话，应该压一下这个车轮的话，应该会好一点。好，师傅下车，准备招手让后面的车先走啊，让等待的车辆先通过，然后自己再慢慢磨吧。好，到这个车的周围看一下路况啊，看一下路况怎么样，看一下到底怎么上，看一下倒呢，还是继续半坡起步呢？这个角度我看得多啊，半坡起步有点难啊。晴天的话还是应该是还可以的，但是雨天的话，这个地方半坡起步车轮打滑的很严重啊，不太好上。这个应该得往后倒。虽然我不是开大车的，但是我看的拐这个弯的也看了不少。有辆白车，看一下，白车应该先让他走吧。右边的路很宽啊，可以过。很多人说有时候空车上不去是车不行还是司机师傅不行啊？其实不是的，有的时候那个有水啊，路面打滑，然后车厢是空的，没有东西压住那个驱动轮的，没有压住啊，所以说打滑上不去。有时候满载的车还好上一些，还是选择半坡起步，但是还是没有上去。前面又来了一辆车。在等他。好，师傅选择往后倒了。但是没有倒多一点点，还是准备半坡起步，还是没有上去。多倒一点点吧，倒到那个再往后倒一点点。这样的话应该是差不多了，看一下能不能走啊？哎，上去了吗？右边的车轮还在打滑，哎，真的是差了一点点，真的是一点点。刚才那个角度已经很好了，车头都已经快直过去了，已经过去了，但是还是没有上去。
这师傅准备还是再继续往后再多倒一点，再多倒一点。哦，这个车选择先走了。哦，他是走左边的，不是往下去的。现在应该可以了，这个地方往上走的话，角度很可以，别打滑，轻松能过。好，可以上去了。OK， 真不容易啊，大车司机。